西方的这些国家就是放空包的，你以为他们会真减排吗？竞争不过中国车企，让欧盟大伤脑筋，甚至不惜违背祖训。近日，欧盟委员会公布一项提案计划，放弃自2035年对新燃油车实施的实际禁令，把之前承诺的100%零排放放宽到减排90%。这意味着插混、增程甚至传统燃油车2035年后仍能在欧洲上牌销售。路透社直言，这是欧盟近年绿色政策的最大退让，妥妥的出尔反尔。原因就在于三大现实逼得欧盟不得不妥协：一是本土产业扛不住了，德国、意大利等汽车大国带头施压，汽车业直接关联1300万就业岗位；二是外部竞争打不过，面对中国车企和特斯拉的夹击，欧洲本土电动车又贵又缺供应链，加征关税都挡不住；三是技术路线卡的壳，被寄予厚望的欧洲动力电池企业接连破产，想靠新技术替代电动车根本不现实。丁仲礼院士5年前的神预言早就戳破真相。我在这儿给你预测，西方的这些国家就是放空包的，你以为他们会真减排吗？咱上走了瞧，中国是正儿八经要做的，因为我们是共产党领导，说了要算数。那如果这些国家都不做，中国还要做吗？中国还要做，为什么呢？中国有做的好处，好处就是彻底解决我们大气污染的问题。西方的环保承诺全是口头支票，遇到产业利益冲突就立刻翻脸。而中国不一样，我们搞新能源从不是为了跟风表态，而是真真切切要解决环境问题，要拿下未来产业的主动权。短期看，欧盟的妥协能让传统车企喘口气，但长期来看，恐怕会让欧洲在新能源赛道上彻底错失窗口期，靠续命燃油车终究赢不来未来。